好，练的。好的，我。赶紧摇，有吹气啊。是啊，摇一摇，看还蛮软的。那其他还有香港人，还有大陆人。那讲国语也通啊。那导游就讲三种啊，讲英文、中文跟广东话。他介绍的时候都要讲三种。嗯，安呀。嗯。要厉害。换轮胎了。那个是金色。换轮胎。都是啊。一样的，一样的。裙彩啊。我们等下学完了再去。吃什么？那你们做节日，阿妈，你奶奶就是阿妈。谁呀？奶奶。你吃什么？你吃什么？好了，不要再吃了呀！我要吃你的鱼啊！啊，我要吃菜呢。怕阿妈？一个都没吃到，我要吃一个。我要没吃到阿妈，我想吃阿妈。阿妈，阿妈不是阿妈，阿妈。贡丸。香菇啊，还香菇。吃贡丸呢。我看相片，那时候光头照的，我想，我怎么又理光头了？阿公子看人头发长起来，那长起来。还会。还有你爸爸耶，喝汤孙啊一家。哇，好棒！这个。哎，那个笋子好吃哦，很好吃哦。金箔太棒了！然后对，前进，哥哥会做，哥哥会做，耶！水晶宝宝闭上蘑菇头该洗手，燃烧水晶怪物该洗手。生活中有许多，要我们对宝宝的意思会比较好，所以自己还是会。去注意一下哪些事情，就是自己要斟酌这样。对，我觉得长大了自己会思考啊，那个就是我人生最低潮的时候。那因为那个时候我们都常常录一些 demo， 就是自己录 demo， 跑去录音室录 demo， 然后就带着他，然后去台湾省。暴力拳，你水平太开了，开得好丑。